第43章开壶。孙晓很平淡的一句话，让我感到了温暖，让我明白自己并没有遭到全公司的唾弃。公道自在人心，每个人心中都有一杆衡量是非对错的秤。孙红英纵然再强势，他也不能颠倒黑白。我就是没有错，我陈斌顶天立地，没有错就没有错。然而，孙晓召开的技术会议效果却不理想。公司的设计师和技术人员普遍对我行业网站的思路提出异议，其中有个技术人员道：“陈工，你的这个行业网站属于专业建站的范畴了。一般打造一个行业网站肯定需要专业的建站团队，我们公司目前的模块化肯定支持不了这样的架构。另外，行业网站一旦建成之后，访问量和容量也不是普通网站能比的，我们目前的服务器空间肯定支撑不了这样的流量需求。现在如果要研发的话，没有这种条件，我们公司的产品类别都是总工制定的，我们模块化建站的技术全都是总公司研发的，我们分公司不可能研发一款产品出来，我们没有那样的能力和实力。”孙晓叹了一口气道：“陈工，实在是帮不了你，我们做不出这样的产品，目前我们掌握的技术没有办法支持，关键是现在我们要研发的话，那得投入多少钱，少说也要好多万，我还是不甘心，因为我自己是技术出身，对网页制作有些基础。”我道：“我觉得建这种网站不复杂，你们不要想得太复杂了，不过就是需要的功能模块略微多一点罢了，我们就用 ASP 编程把功能模块化而已，难道这需要很高的技术，很大的投入吗？”孙晓叹了一口气道：“你说的简单，现在我技术部就这么几条枪，全公司100多业务员跑出来的单都靠我们做，我们能抽出时间专门为你一个人搞个建站团队出来吗？”我感到有些绝望，因为孙晓说的对，我们公司都是模块化建站，公司根据企业的基本需求设计出了一些功能模块，我们根据客户的需求像搭积木一样选择这些模块组装起来就行了，功能组装之后美工才需要一点点设计而已。但是我要搞行业网站，目前公司开发的这些固有模块功能就太简单了，肯定满足不了需求，除非我能搞出一个很大的市场趋势出来，要不然公司不会为一个客户搞专门研发的。我心中刚升起一点希望的苗头又被掐灭了，我马上转变思路，决定疯狂打电话卖域名，因为现在只有域名才能最快的给我飙升业绩。我不知疲倦的打了几天电话，如有神助的约了几个客户，可是这几个客户最终都没有成交。卖域名我并不擅长，我从内心深处并没有完全认同这款产品，现在我病急乱投医，要在这上面挖业绩真的很难，但是我没有时间了，离月底只剩3天了。我从龙华一个客户厂里出来的时候已经下午5点多了，我看了一眼公司的业绩快报，温小兵有7万多的业绩，孙红英的业绩冲破了8万，他们两人占据了公司业绩榜的第1和第2位，我的业绩和孙红英差了4万，跟温小兵比也差3万多，如此大的差距，我怎么追得上？但是我还是不甘心，因为这一次的赌约失败的代价太大了，这是我绝对不能接受的代价，我不可能跟宋果道歉，绝对不可能，是非对错在我心里分得太清楚，倘若是我错了，我心甘情愿心悦诚服的跟人道歉，但是我觉得自己没有错，就算是天王老子也别想让我弯腰，只是残酷的现实摆在我面前，那就是我和孙红英的这个赌约，孙红英要通过愿赌服输逼迫我弯腰。我拿着手机漫无目的的翻手机中的通讯录，我思考这个时候我能跟谁打电话，我必须要找个客户，翻到最后我翻到了3合5金的梁坤老板，我想那一天我抢了温小兵的单，我说了域名注册之后去找他，给他把域名的事儿说清楚，但是这段时间一忙我竟然没有顾得上，我深吸了一口气，喊了一个摩的直奔3合5金厂。我进厂之后恰好赶上他们厂里吃晚饭，我风尘仆仆的样子看上去有些狼狈。梁坤问我：“小陈，你吃了饭没有？不介意吃点工作餐？”我肚子真的饿了，但是我实在是不想吃饭。我跟他讲：“梁总，您吃，我跟您讲我们上次注册域名的事情。”然后我就站在他身旁，把公司学到的关于中文域名的所有说辞都跟他讲了一遍。中文域名就是一种资源，买域名就是投资，投资的是网络的商标。现在互联网还是萌芽的阶段，这个时候还有广阔的域名资源，如果能够在这个时候投资域名，未来某一天这些资源一定会有增值。实际上若干年后，域名的确成了重要资源，国内某上市公司为了拿回自己的域名，付出了几百万才从一个私人手中买回来。当然，中文域名最后没有成为主流，可是04年那个时候，谁又能判断未来会是怎样的发展趋势呢？梁坤吃饭，我就站在旁边说，他们厂里的一个助理特别的热情，我虽然推辞说不吃饭，但是他还是给我端了一盘工作餐过来。梁坤道：“小陈，你简单吃一点，你吃饭，我再考虑几个关键词。”我听梁坤这么一说，心花怒放，我已经好多天没有尝过签单的滋味了，我好像忘记了签单是一种什么感觉了。这些天我天天都在外面跑，在公司的时候我就拼命的打电话，但是现实有时候就是很残酷，我付出了这么多努力，
竟然没有得到任何回报和收获。今天我好像注定又要铩羽而归了，但是没有想到来拜访3和5金我最不看好的梁总，却得到了意外的惊喜。这件事情让我有很多的领悟，最大的领悟就是人生要永不言弃，哪怕是身处绝境，只要我们不放弃，一直咬紧牙关的坚持，有时候就能得到命运的垂青。